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今天呢，要再进一步的来说明有哪一些关系它会形成，要如何去列式，会形成一个怎么样的方程式。就是在我们上一集要你写在本子上面这个方程式求解，应用题求解，我们那里有一个关系里面有什么嘛，那我们那个时候只有列第一条，是有为比结果，就代表那个地方可能是一个等号，通常就是。那这样子的话呢，还有除此之外呢还有什么，我们今天来看的是一些生活上会应用到的这个情形，所以来写一下总价怎么算。总价怎么算，不会真的答不出来吧。那个总价就是什么，这个单价乘上数量嘛，对不对？那赚跟赔，赚跟赔怎么算？怎么样会赚？怎么样会赔？那这个，就我们之前上课的时候我有提到过，我们学数学呢，就是为什么我要整理这张表的原因，我也希望大家可以详细的去这个学习这里面的知识。我们学数学很忌讳的就是含含糊糊的，我有时候问学生怎么样会赚，如果比如说如果800块的东西结果我卖1000块我就赚了，这样就是不要只是停留在这一种含含糊糊的概念上，我好像知道这样而已。你要能够把它化为一个式子，那这样子才会有助于你去做后面的计算哦。那怎么样是赚？你收进来的钱扣掉你原本这个东西你花多少钱买，这个叫做成本，收入减成本，如果有多就是赚。那有的学生呢，什么叫做赔，有的学生会觉得比如说我这个卖是卖1000块，成本是，如果成本是800，那就是赚200嘛，1000减800。那赔的话呢，如果成本是1200，那我就赔200。就是我们从小开始习惯算数的时候使用正数，正的，所以赚的话就用收入减成本，赔的话就用成本减收入，看哪一个减出来是正的。但是这样的想法不太好，因为这样会干扰你列式，所以我的建议不管是赚还是赔都写成收入减成本，赔就是负的，赚就是正的。收入减成本，比如说这个1000减120减出来是负的，它就是赚负200，或者你说赔200，这样子那就不用想两种不一样的列式方式，就不会困惑。很多学生都常常会在莫名其妙，不能说莫名其妙了，常常会在很多小地方上面困惑，结果这一题就卡住。有的时候他们因为自己的困惑然后觉得题目太难，那结果反而就是对数学失去了信心，或者是说花很大的力气在觉得哇这题很难啊，这样子其实很多东西都跨一步就过去了的。所以养成一些好习惯，来这个找零，找零找多少，就是怎么样会找零，你给的钱吗，减掉你应该实际上它的价钱嘛，对不对？你给的钱减掉它的价钱嘛。所以刚才的说法，我们不用拘泥于数字要是正的。如果今天它的价格是120，结果我只给100块，我可不可以问你找零找多少？其实以逻辑上来说是不行的，但是它就是找负20啊。我刚刚是说120，然后给100，找负20。但是当然这个在答案上逻辑上是不对的啦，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在列式在思考的时候不要去拘泥于它到底是我一定算出来要是正的，所以我要倒过来减，其实不需要，你最后回答的时候再想清楚就好了。因为钱不可能是负的，所以没有找零，这样你最后回答的时候再想清楚就好了。那打折跟加成呢，它其实就是一个乘的概念。那打折是这个，比如说打7折就是乘 0.7 嘛，那加一乘呢就是变成乘 1.1 哦。但要注意几乘，这个乘呢是 10% 的意思，就是 0.1 的意思，那它加 10%， 所以并不是变 10% 哦，是变1又 10% 嘛，是变 1.1 倍
那这个我相信老师还有这个你们的作业都会有练习到啦，在这里介绍一下。好，那我们来看下面的这几个题目哈。这个一件大衣打八折赚一千，一样把市值列出来哈。那打八折负五百找二十的市值会长什么样子？三年前爸爸的年纪是儿子的三倍。然后第四题，第四题试着把它解出来。去年哥哥的年纪比弟弟大三岁，今年弟弟的年纪是哥哥的一半，那这样子弟弟几岁？来想一下哈。那我们今天来聊一些有关数学哈，也是生活上的这个小常识哈。刚才有介绍到打折哈，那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今天有一个东西我把它打了八折，打八折，那是这个20% off 嘛？其实这个国小应该有教，就是少扣20%嘛，扣两成。我把它打八折，再加两成。和我同样一件商品啊，我把它加两成，再打八折。这样子，这两个做法最后哪一个价钱会比较高？你想一下。那这个事实上哈，打八折加两成跟加两成打八折呢，算一下嘛，对不对？假如说今天这个东西的价钱是1000块哈，或者我们通识一点哈，我们用一个 A 哈 ，A 元哈，打八折变，我刚刚讲是乘0.8嘛，那是变成0.8A， 好，0.8倍的 A 哈。再加两层呢？加两层是乘1.2嘛，对不对？那这样乘出来是多少 ？A 乘0.8乘1.2哈，其实是0.96啊，0.96A。再来一样一个 A， 我先加两层，那它是变成 1.2A， 再打八折。这样多少？还是0.96A。所以哦，打八折又加两成，和先加两成再打八折，哪一个会卖比较贵？其实是一样。为什么？其实这个不奇怪哈。我们在一开始第二集还第三集就介绍了嘛，这个叫做乘法的交换率嘛。因为这个 A 乘二乘三会等于。A 乘3乘2也等于2乘3乘 A 也等于2乘 A 乘3嘛，就是它可以交换的，所以呢其实先打折再加乘和先加乘再打折，只要你的这个打的折数和乘加乘的乘数是一样的话，你把它对调做是同一件事情，这个是我们可以知道一件事情。然后第二件事情也是用这个例子跟各位说，你只要打折之后你这个几趴 off， 你再把它加回来的时候，其实你会加的比原本少。我们再试一个，比如说我打九折，那是我是折掉一层嘛，对不对？一层不要嘛，那我再加一层。那打九折再加一层，我刚刚讲了哈，先加一层再打九折也是一样的，所以就算一个0.9再乘以1.1是0.99，比一小。对不对？好，所以其实你是比原本的价钱还要少的，那这个也不奇怪，为什么呢？因为一乘一的话是，假如说有一个正方形是一乘一嘛，那这个0.9跟1.1哈，它们合起来也是2，这个一跟一合起来也是2。那在这里哈，补充一个知识给大家，就是周长固定的矩形里面，正方形的面积最大。所以一乘一乘起来会比0.9乘1.1大，那越接近正方形的越大，所以0.9乘1.1还会比0.8乘1.2更大。所以如果是0.7乘1.3，你先打七折再加三乘，这样更小，因为越接近正方形周长固定越接近正方形的这个图形面积其实是越大的，
所以一乘一这个才是最大的。回来看这三题，这个一件大衣打八折，所以怎么样？不知道什么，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对不对？我们第一件事情要理清不知道的东西嘛。所以其实我不知道什么，我根本不知道大衣的定价啊，对不对？大衣的定价哈，我就写个定啊，你要写 X 也可以啊，但是前提是你要知道 X 是什么，好不好？设大衣的定价为 X， 这样也可以啊。一件大衣定价不知道，打八折乘以 0.8 之后呢，怎么样会赚1000？好，那这个是收入嘛，所以我刚刚讲赚1000是什么？收入减成本，所以成本我也不知道，等于1000，对不对？好，这个赚赔哈是收入减成本嘛？收入是什么？收入是定价打八折嘛？成本我也不知道嘛，赚1000，这题有对吗？啊，这题有对吗？所以呢，我就是说哈，你要很清楚自己不知道是什么，题目不见得要告诉你你不知道是什么，他也不见得会很好心的请问你哈，那大衣定价是多少？成本是多少？对不对？好，你要自己看得出来，想得到。哎，奇怪，赚1000，对啊，那我不知道它成本是什么啊，就设一下啊，设定价为 X， 成本为 Y 也可以啊。来看下一题，一件大衣打八折，怎么样？不知道什么定价，不知道嘛？打八折之后负500找20，怎么样叫做找？你付的钱扣掉它的价钱嘛？等于20，所以这题只有一个不知道的，对不对？一件定价打八折啊，500，负500找20。三年前，爸爸的年纪是儿子的3倍，是有违比，就是等号。爸爸的年纪你也不知道，儿子的年纪你也不知道。那这个我们上一集有介绍过哈，三年前爸爸的年纪比现在少3岁，儿子的年纪也比现在少3岁。好，那但是其实这一题呢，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嘛，我们并不知道还要问什么，我只是要你列个式子而已。你可不可以就把你的代号设成三年级爸爸的年纪？三年前啊，三年前爸爸的年纪，对不对？那儿子也是三年前的，三年前的儿子的年纪。你这样写，我也不会说你错。可是怎么样？如果今天我是老师，你写这样，我就会问你：那你这个爸爸是什么？那你要答得出来。你这个爸爸是指三年前爸爸的年纪，这个儿子是指三年前儿子的年纪，或者你要写在前面哈，设三年前爸爸为爸，三年前儿子的年纪为子，这样。所以，因为我们不知道题目在问什么，这个紫色的设法是指现在爸爸几岁，所以三年级是爸爸减三嘛，三年前儿子减三嘛，这个都是现在的年纪嘛。你当然也可以设三年前的年纪，没有错。那你只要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就好了。下面这题也是哈，去年哥哥比弟弟大3岁，那今年弟弟的岁数是哥哥的一半哈，请问今年弟弟几岁？去年哥哥的年纪比弟弟大3岁，好，如果我们今天要设什么？照惯例啦，其实没有一定对或错哈，来设一下。今年的哥哥我也不知道，今年的弟弟我也不知道。那哥哥写哥，弟弟写弟哈，对不对？去年哥哥比弟弟大3岁，所以这一题我们要写哥哥去年几岁，是今年扣1岁。弟弟呢？弟弟也是今年扣1岁，他去年比弟弟大3岁，可以吗？因为没有乘，所以没有那个括号，没有关系，也可以括。然后明年呢？明年哥哥比今年多1岁，弟弟也比今年多1岁。他说明年弟弟的岁数是哥哥的一半，是哥哥的一半，
所以其实你应该是把这个写成这个是哥哥的一半、哦、那其实弟弟是哥哥的一半，就是哥哥是弟弟的两倍嘛，所以你也可以写这样，可以吗？哦，列这个式子。那我们刚刚有说、哦、来试着把它解出来、哦、这个稍微移动一下、哦、等号两这边减一，这边也减一，所以我等号两边同加一哈，它就不见了。所以哥哥其实是弟弟加三哈，哥哥是弟弟加三带进来这一个，所以我可以把它写成是弟弟加三加一是分配率哦，二两倍的弟弟的岁数加二，所以这个两边都有未知数，两边都有弟弟，所以我要把它移动到同一边去，所以我等号两边同减一个弟弟，这样它会跑来左边，右边哈，它跑来右边。等号两边同减一个弟弟，所以右边只剩下三加一是四，会等于右边也减一个，剩一个加二，然后所以弟弟的岁数就是两岁，弟弟今年两岁，哥哥今年五岁，去年他们是这个，哎，弟弟今年。今年两岁，对，弟弟今年两岁，哥哥今年五岁哈。去年哥哥比弟弟大三岁，去年是四岁跟一岁嘛，明年是六岁跟三岁哈，所以明年弟弟是哥哥的一半，可以吗？那在这个问题里面，我们要多教一件事哈，翻回来，这个我们下面写这里。我们遇到了这个日常生活里面有这种岁数的问题，要留意一下哈。岁数有一个特色，就是我今年比你大三岁，我明年比你大几岁？你明年老一岁了，对不对？我也老一岁了，所以我明年还是比你大三岁，所以岁数的差会是固定的啊。所以呢，其实刚刚这题有更快一点的这个算法哈。他说，去年哥哥比弟弟大三岁啊。去年哥哥比弟弟大三岁，那其实今年哥哥也比弟弟大三岁，所以根本哥哥就比弟弟大三岁，明年哥哥也还是比弟弟大三岁，所以我们怎么样？我刚才有说，我不见得要设今年的嘛。他说明年弟弟的岁数是哥哥的一半，所以我直接用明年的角度来想，对不对？我设明年弟弟X 岁，明年哥哥 Y 岁。那因为明年的哥哥还是比弟弟大、哦、我另外用了两个符号啊，才不会跟这个哥哥跟弟弟重叠。明年的哥哥还是比弟弟大三岁啊，所以明年的哥哥还是 Y 还是 X 加三。然后他说明年的弟弟岁数是哥哥的一半，所以 Y 是 2X。那你这样就可以解出来、哦、所以这个X 加3是 2X 啊，哈 ，X 是把这个 Y 等于 X 加3带进来这个 Y 里面嘛，所以你会得到 X 加3等于 2X。那这个等号两边同减 X 哈，所以 X 等于3。所以其实明年弟弟三岁，那今年弟弟两岁，就这样。这也是一个方式，所以掌握这个知识，就是如果是岁数的话呢，那这个岁数的差会一直是固定的，可以吗？好，那接着在下面再写两个哈，这个不好意思哦，刚没有注意到写到背面去。第一个写这个，如果是日期的话，一定要是正整数，然后如果月份一定会小于等于十二哈，小于等于十二，然后如果是日这个日期里面的日的话哈，会小于等于三十或二十九，三十、三十一、二十九，要看是哪一个月份会有这个现象。然后华如果是温度的话，哈，华氏它是摄氏的这个国小有教吧，哈，华氏叫做度 F， 哈，度 F， 这个圈圈在左上角，华氏是摄氏的，怎么算呢？它是五分之九个度 C 加上三十二，这个抄起来。那反正你题目有遇到，老师都还会再教，不用现在不用一定要背，
只是先写起来。那这个就是在日常生活中会出现的式子，我们来看一下上次留下来的作业。带大家练习一下这个等量公理哈，负 3x 减5是8，所以等号两边我现在不要这个5，所以等号不要这个减5，所以等号两边同加5，负 3x 等于8加5是13，那不要这个负 3， 因为它是用乘的，所以除负 3， 所以 x 等于负3/13。我这里就不再多写这个步骤哈，那你自己试着跟上来哈。我们下一步再来多写一点哈，就是我们来练习一下上一次有教到，其实我也可以先不要负三，但是如果我先不要负三的话，为了要维持等号的成立，我要左右两边一整个都去除负三。好，负三 x 减5去除负三，那会等于8除负三。可以吗？负 3x 减5除负3的时候，你可以把它想象有一个分母在底下，那其实它们两个可以分开写，所以是负3分之负 3x 减负3分之5等于负3分之8，可以吗？那这个负3分之负 3x 哈，约掉就剩 x， 这一定会约掉的，因为我就是为了把负3除掉嘛。减负三分之五是加三分之五，等于负三分之八哈。然后我不要加三分之五，等号两边同减三分之五。哦，就变跟上面一样哈，三分之负13，这是这题。好，然后来看一下，如果今天我是乘了一个。分数怎么样？我不要它嘛，我就除掉这个分数，所以这个5/7x 哈等于2/3的这个5/7呢，我要除掉，除5/7就是乘以7/5哈，所以是5/7x 乘7/5等于左边乘7/5，右边也要乘。等于2/3乘7/5，这样才可以维持等号的成立。那5/7x 乘7/5约掉，约掉，一定会约掉，它就剩下 x， 所以 x 等于这边乘起来是21/10，这是答案，可以吗？那这个列出1-20的平方数哈，这个自己来列列看哈，就不写了。上次作业里面呢，要列式的。题目里面我们来看这三个哈，你的经验值就算加倍都还比我的少10000，所以怎么样？其实我有两个不知道的东西，你的经验值我也不知道，我的经验值呢，我也不知道，其实应该是我知道，但是在这一题里我不知道，所以怎么样？其实你有两个不知道的东西哈，你的经验值就算加倍就是乘以2嘛。都还是我的怎么样少10000哈，事有为比就是等于有没有比你的经验值就算加倍都比我的少10000，这就是这条式子。哥哥说哈，我们有一些这个题目哈，就是会描述很多情境的内容，那有一些学生还真的就因此混淆了哈。但是其实这题就很简单，哥哥说不要管我今年几岁，总而言之你就不要比我小10岁，就算20年之后你都是还是比我小10岁。那这题是怎么练？就是哥哥怎么样？应该说弟弟比哥哥小10岁嘛，所以是就这样。很多中文字都是这个。跟数学无关的啊，它只是一个情境的描述而已。现在的那个机测哈，好像很喜欢考这种有很多情境描述的题目。那我觉得有好有不好啦。来看一下第五题哈，这一次段考除了我以外没有人考满分，小明的分数只是我的一半而已。那这一题呢，你有几个不知道的东西？小明的分数你不知道吗？那我的分数呢？你如果觉得我的分数你也不知道的话，那你写出这个小明的分数是
我的一半，其实也不是不行哈，但是我这样子的话，这一题我不会给你全部的分数，因为那你还有一句话你没有看到，除了我以外没有人考满分嘛，所以其实我是一百。你如果写这两条出来，我就算你对。又或者你根本就把我当成一百了，所以其实这一题是怎么样？小明的分数呢？他其实是一百的一半。小明的分数就是50分。那这个我们上一次介绍了我们在解应用问题的时候，介绍一下我们这次的作业哈，来把它抄起来。我们上次介绍的，我们在解应用问题的时候呢，要去想清楚，就是不知道的是什么哈，然后要不知道之间的关系。那学生有的时候像刚才那个，我的分数是50哈，是已经知道的。学生有的时候会有点困惑，就是我到底应该要赶快把它算出来，还是我要劣势哈？那我的建议就是都可以啊，你赶快决定你要怎么做。但你是要直接把小明等于50写出来，还是你要写小明是我的一半，我是100哈？都可以的，好吧？那有两题哈，刚这两题都有一部分是劣势的哈。那我还是那句话哦，你要想清楚你不知道的是什么哈，不要就这样子毛起来的一直想要设一个 X 哈。好，今天课上到这里。